颖八日带着三个孩子参加生日派对，贾静雯也带着布布波妞盛装出席。合照一抛出，让网友们都直呼太可爱啦。照片中，关颖与女儿 Cici 身穿樱花洋装，母女装的搭配时尚感满分。贾静雯则是一袭红色洋装，超吸睛。而 Cici 和波妞两人牵着小手，画面超疗愈。下一张照片更是萌翻粉丝，两家孩子小手拉小手，可爱合体让粉丝们瞬间融化。关颖也分享了几个孩子玩乐的影片，只见儿子菲菲偷瞄一眼波妞，想牵起手却不敢，只好缩回手，害羞的模样让关颖都笑了。倒是波妞一如往常的一脸淡定，网友看了也开玩笑回应：菲菲，波妞的爸爸在背后看你。